我们要问说你叫什么名字？你可以讲名吗？哦，叫什么名？对啊。叫什么名？大家问我什么名？阿无咧，阿无我啊，王太太啊。王太太，你就是。无伫别位出钱，也无过来食的。哦。哎，也无大树人，阿妈就做事嘞。啊妈，你喜欢做市场农民，布丁啊，你在吃的米呀？种田的啦，想知道一定是种田的嘛，对不对？对。直接种产的啦。对，布丁啊。我来帮你们翻译一下。吃的无啊糊，咧吃甘蔗啦。哦，甘蔗，糊咧吃甘蔗。系啊，吃甘蔗，桥仔头，吃迄桥仔头客甘蔗。桥仔头客好无啊糊，吃迄九国公，迎风纸厂做纸。哦。你细汉你爸甲你过来咧做啥物？做事，台红奶，台红龟，来鸡。大18岁就开始会洗衫会煮饭啊。哦，真厉害。啊，就会顾小弟小妹啊。嘿。你是家里的老大还是老几啊？老大。你是老大哦。嘿。老二。老大。哦，23单啊。大概都是以前是10块，然后后来才涨。对呀，鸡卵贵啊。还是很便宜啊。还是很便宜。鸡卵贵啊，鸡卵一斤，本来上起先鸡卵一斤是260块尔，啊，进鸡卵一斤700-800块，600-700块啊。涨那么多钱啊！哦，加这人做事做足多哦。19岁就嫁过来了。谈的不是自主恋爱啊，就是你自己喜欢的事。无啊，以前的人较有谈爱恋爱，卡出来都是大人看解哦，安尼好。你知哦？以前的人无，以前的人较无安尼啦，对无？看怪人最难找安尼啦。是讲安尼啦，以前的人就是讲，你来传做来做事，这个安尼好，好做好，大家大人讲好安尼。我就真的人，到3年5年不喜欢啦，你行你的，我行我的，真的人差不多这种啦，阮迄阵无安尼啦，对啦，对啊。阿妈，为什么你想要开早餐店？老啊，种了薄啦，初冬布丁仔初冬袂做是啦，就是讲，无来卖一个早餐，安尼一店厝遮搁较轻巧啊。